随着贝拉遇害案进入了司法程序，警方的调查也有新进展。初步鉴定，贝拉的死因是头部受到钝器重击，导致骨折而亡。至于谋杀动机，不排除是因为嫉妒吃醋所导致。调查团队将从感情纠葛角度展开调查。全国警察总长丹斯里拉扎鲁丁今天出席柔佛州总警长职权移交仪式后，在记者会上指出，目前单亲妈妈贝拉遇害的案件还在调查阶段，警方不排除嫌犯是出于感情纠纷而动杀机。针对贝拉的致命伤，拉扎鲁丁透露，法医在死者头部发现由硬物重击后留下的痕迹。Dia adalah dia punya apa tu keretakan di kepala by blunt object。至于网络疯传贝拉遇害时已怀孕一事，拉扎鲁丁说，死者遗体被寻获时已是一具骨骸，警方还在等待法医的解剖报告出炉，才能确认此事。马新社电视综合报道。